老公，你单了吗？这儿嗯，好，是不是？再也不用分房睡了。之前吵得太烦躁了，我俩差点就离了。后来我们日本那牙齿朋友给推荐的这个，国外早就很流行了，带的、喷的、贴的，还有那个又贵又占地的呼吸机，全试过了。没想到还得是这个根据打呼噜原理设计的止鼾牙套。我老公今天打卡，这是第33天了，那个睡眠助手都没记录到声音。打呼噜就是我们睡着之后一放松啊，这个下颚跟舌根呢往后沉，就把这儿给堵住了。戴上它之后，把这儿呢，你看抬起来了，这儿通了嘛，自然安静。早上起来往消毒盒里一放啊，又省事又安全。收到的时候啊，这牙胶是平的，在开水里一泡，拿出来呢，咬一个独属于你自己的牙膜，很贴合，测试也不掉。开始我们也觉得有点小贵，但比起之前去机构做牙膜就要4位数，真的省了好多，而且它售后也有保障，他还送了3个这个可以替换牙胶，这一套用过几年没问题。其实打呼噜被他吵得烦躁啊，都是小事，关键对身体这儿还有这儿，你们可以查一下，不敢忽视。